大家好，欢迎来到看风云节目，我是明镜。今天和大家聊一聊习近平的新的领导班子存在巨大的风险，他任人唯亲，扩大了军中的分裂，为自己又埋下了导火线。政治局常委中排名第6的丁薛祥，为何获得习近平的青睐呢？中共新一届领导班底曝光，清一色是习近平的人马，团派大将李克强和汪洋都出局，政治局常委全是习近平的亲信。外界认为这种模式看似稳固，但风险巨大。20大后，中共的决策已经从集体领导模式转向由习近平一人做决定，其他人执行的模式。日经亚洲发文说，习近平在20大打造了一个没有异议声音的内阁，将继续执行习的那些政策。总理李克强是习近平经济政策的制衡者，时不时地传出习李不同调的说法。李克强今年5月与10万名中共干部举行了一次罕见的视频通话，警告严重的经济危机，并敦促他们保持经济增长。新任常委李强是习近平的亲信，预计将接替李克强的总理职务。外界认为，李强对习近平的政治效忠，表明他不会质疑习的任何政策，甚至对经济造成破坏性影响的政策。专家认为，习的领导团队中没有了异议声音，会带来更大的风险。中共官媒强调，新上任的官员必须在思想上、政治上、行动上与习近平保持高度一致。但是外界担心，习近平将会步上历史其他独裁者的后尘，身边充斥着只敢报喜不敢报忧的下属，最终导致政权解体。美利坚大学助理教授张扬在推特上写道，习近平只有69岁，毛泽东统治中国直到83岁去世，邓小平一直担任中央军委主席，直到他85岁。因此，不要指望习近平会在2037年之前退休。习近平的权力顶点刚刚开始。不过，张扬认为，随着年龄的增长，习的无限权力将受到其精力下降的制约。同时，习近平的同僚们也会分成不同的集团，争权夺利。而习近平的全面控制也意味着他将对任何错误政策负全责，并可能激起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更强烈的反击。纽约时报记者楚百亮发文说，如今人们不再像10年前那样对习近平充满幻想。2012年11月，习近平成为中共最高领导人后，数十名教授、律师和退休官员聚集在北京一家酒店，敦促新政府把政治自由化作为治疗腐败和滥用权力的良方。他们在请愿书上写道，民主、法治、人权、宪政是不可阻挡的世界潮流。在那之前的几十年，习近平一直在高度商业化的沿海地区任职，人们认为他会是一个务实主义者，即使不采取行动，也会容忍这种呼声。他的父亲习仲勋在20世纪80年代中国开始改革开放时，曾在邓小平手下任职，也许习近平会受到父亲的影响。当时人们对习抱有希望，更准确地说，抱着极大的幻想。但政界人士很快开始意识到习近平的强硬，特别是在2012年底，习近平在广东视察时，他对党内人士说，尽管有几十年的经济快速增长，中国仍然必须深刻汲取前苏联的教训。戈尔巴乔夫轻轻一句话，宣布苏联共产党解散，偌大一个党就没了。苏共内部竟无一人是男儿，没什么人出来抗争。习近平的上述言论传开后，那些退休的自由派干部开始意识到，习不会成为他们中的一员。10年后的今天，习近平再次成为中共党魁。《纽约时报》评论说，习目前没有设立接班人，其执政时间没有正式限制，习何时退休
甚至会不会退休，这些不确定性最终可能会播下不稳定的种子。20大后的中共新军委组成出现了2个破格安排，张又侠以72岁高龄继续留任，何卫东已到退役年龄，却3级跳成为中央军委副主席。外界观察，习近平的新军委布局是为攻台做准备的。时事评论员周晓辉撰文表示，习近平的破格安排势必在军中引发不满。20大，习近平貌似收获满满，实则为自己埋下了导火线，只待什么时候点燃。今年8月，北京为抗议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在台湾周围进行了前所未有的军事演习和导弹试验。何卫东是绕台军演的指挥官，外界担心何卫东就任军委副主席，将会继续遵循习的指示，在军事上会不断挑战与破坏现状，创造所谓新常态，甚至武力犯台。习近平曾在福建工作长达17年之久，打交道最多的一支野战部队就是驻扎在厦门的隶属南京军区的第31集团军。因此，习上台后，从31集团军走出来的将领获得习的特别信任与提拔。虽然无人敢质疑，但军队是讲论资排辈的。那些整天和士兵摸爬滚打的军中将领，心中难免会产生不满和怨恨。周晓辉认为，习破格提拔何卫东、留任超龄的张又侠之举，再次扩大了军中的分裂，增加了军队中的不满情绪。军中将领通过此事，又一次认清了什么是任人唯亲，明白了什么正常升迁程序都是糊弄人的，这让本就对习不满的军中将领心绪难平。大家虽不明言，但心中都有计较。周晓辉认为，由于军队山头意识强，军中的改革派、反对攻台将领以及非习嫡系人马对习的不满，很可能转移到何卫东身上。未来何卫东在台海作战问题上是否会遭到军中软抵制都不好说。无突出功绩也无实战经验的何卫东显然难服军中将领，军中的这种不和谐对攻台可能会造成某种消极影响。对于习近平的选人标准，台湾财经专家黄世聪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简单点就是习近平说了算。所谓标准，就是党性够高，要服从跟团结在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下，忠实地执行命令。显然，他选择的是这3种人。黄世聪认为，台湾从某种程度来说是很危险的，完全取决于习近平一个人的想法，要么就得到台湾，要么就摧毁台湾。这可能是习近平的思路。习近平真想打台湾时，周边没有人会告诉他不行，现在危险程度拉高了，这个完全取决于习近平个人态度，什么时候发动，完全没人清楚，要看习近平怎么想。这也是美国非常担心的事。最近美国布林肯、美国军方人士都说武统时间可能提前，这应该是他们根据情报判断的，他们才会说这样的话。美国海军指挥官去年曾表示，北京计划在2027年前具备侵台作战能力，但最近美国政府文职和军方官员都表示，北京可能大大加快统一台湾的时间表。新任常委丁薛祥在中央政治局中排名第6，年龄最小，今年60岁。一般认为，丁薛祥将在明年担任国务院排名第1的副总理，但外界对丁薛祥知之甚少。他到底是怎样一个人呢？是如何获得习近平信任的？根据公开资料，丁薛祥是文革后恢复高考制度的第2批大学生。1978年进入东北重型机械学院机械制造系学习，1982年
毕业分配到上海材料研究所，在那里工作了17年。据美国之音报道，尽管丁薛祥具有研究员和高级工程师的职称，但是他的工作轨迹显示，他只从事过2年的初级专业技术研究。之后，他一直从事党政工作。他在职期间获得复旦大学管理学院硕士学位。外界认为，这种文凭大多都是中共官员混来的。丁薛祥是习近平在上海任职时的大秘，和习近平只工作了7个月，却赢得了习的信任。2013年5月，习近平在将党政军大权全部拿到手后，不到2个月就将丁薛祥调到了自己身边，从此丁薛祥就成了中南海的大管家。丁薛祥是怎么做到的呢？2008年6月，时任上海市委秘书长的丁薛祥在《秘书工作》杂志上发文，透过这篇文章，我们也许会找到答案。丁薛祥在文章中强调，做秘书要长袖善舞，想领导之所想，急领导之所急，为领导服务，同时要忠诚可靠。中国事务专家程晓农博士说，我觉得效忠这个事可能在揣摩上意当中就能够体现出来，因为揣摩上意的同时，你就面对着丁薛祥并不知道他未来仕途会怎么样，习近平到底看得重看不重他，但是他知道一点，就是现在替习近平办好事，办习近平想办而又不方便说的事，他就得到习近平的欢心了。程晓农认为，丁薛祥在上海的时候很可能冒着得罪其他领导的风险为习近平办过事，显示了自己的忠心。他当时并不知道习近平会不会把他带到北京去，他拿自己的仕途来做赌注，这一赌赌赢了。程晓农博士说，丁薛祥能够揣摩上司意图，能够做到心领神会，就是领导说得不清不楚，模糊其词，但是他能揣摩出来里面的真实意图是什么，然后设法帮领导落实。比方说，有些习近平不方便说的话，但是又想做的事，丁薛祥就要想办法去落实。不过丁薛祥从来没有担任过省级领导职务，也没担任过任何部委首长，能够胜任统管某个领域的全局工作吗？程晓农博士认为，习近平需要的是对自己效忠到底的人。大旗拉来了，令箭拿来了，上面给的命令可能是昏庸的，是要坏事的，但丁薛祥有他的特质，他不在乎，坏事就坏事，只要令老板高兴就行。好的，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如果您喜欢看风云节目，别忘了订阅、点赞并留言。我们下期节目再见。